同学们好，今天呢，我们来学习《水浒传》中一位重要的英雄人物晁盖。我们看晁盖是怎么出场的。小说说，晁盖平生仗义疏财，专爱结识天下好汉，但有人来投奔他，不论好歹，便留在庄上住。若要去时呢，又将银两击住他起身，最爱刺枪使棒，亦自身强力壮，不娶妻室，终日只是打熬金箍。我们知道水浒好汉有一个标准，具体来说呢有三点。第一呢，就是要仗义疏财，慷慨大方。如果一个好汉小气吝啬的话，是被人看不起的。如桃花山上的打虎将李忠，小霸王周通，很小气，鲁智深呢就看不起他们。第二个标准是什么呢？就是身强力壮，孔武有力。小说为了表现晁盖的勇猛，又讲了一件事情，说当时西溪村闹鬼，西溪村呢就修了一个青石宝塔，结果呢西溪村的鬼都被赶到东溪村去了。所以晁盖听说以后很愤怒，从溪里走江过去，把青石宝塔独自夺了过来，因此人皆称他托塔天王。这个青石宝塔到底有多重呢？小说没有说，作者显然是将晁盖的托塔与武松的打虎、鲁智深的倒拔垂杨柳相媲美，是突出晁盖的阳刚，晁盖的勇猛。好汉的第三个标准是什么呢？对，就是不近女色。那么晁盖呢也符合这一个标准，他是不娶妻室。我们知道水浒好汉呢一般都是没有妻子的，即使有也往往不把妻子放在心上，如病关索杨雄、玉麒麟卢俊义都是如此。那么我们来看小说所讲的晁盖着重强调的是他的哪一方面呢？对，是他的义。晁盖这个人呢是非常讲义气的，比如到了梁山火并王伦以后，晁盖就对吴用说，他说我们弟兄七人的性命皆出于宋押司、朱都头两个，宋押司呢就是宋江，朱都头呢就是朱仝，所以呢我们要知恩图报，这是第一件要紧的事务。晁盖还说白胜现在冀州大牢里，我们必须要去救他出来。晁盖报答宋江、报答朱仝，这个我们很容易理解，但是要救白胜我们就觉得不能理解，因为白胜被官府抓获以后出卖了晁盖等人，晁盖等人差一点被白胜害死，但是晁盖计较这些不计较这些呢？不计较。这就可以看出晁盖这个人呢是义字当先。宋江呢在江州的浔阳楼提了反诗，被王文炳诬告要被杀头，为了救宋江，晁盖带了多少人马呢？带了17个头领，100来个小喽啰。大家知道当时梁山总共才有多少头领呢？才有20来个。可以说除了公孙胜、除了吴用以外呢，梁山好汉几乎是倾巢而出。这一次营救行动有没有风险呢？是有风险的。我们知道从山东的梁山到江州是非常远的，江州呢就是今天的江西九江，晁盖等人呢要穿州越线，而且江州呢
也驻扎有朝廷的军队。但是呢，晁盖为了宋江是两肋插刀，生死与共，所以不在乎这种风险，不惜血本的去营救宋江。当宋江上了梁山以后，宋江说呢要回去接他的父亲，晁盖呢就不放心，用赤发鬼刘唐的话来说，说晁盖与吴用放心不下，便叫戴院长随即下来探听下落。戴院长就是神行太保戴宗，说晁盖呢又自己放心不下，再着我等众人前来接应，只恐呢宋江有些疏失。当得知宋江有难时，晁盖呢只留下吴用、公孙胜几个人呢看守山寨，然后呢又一次倾巢而出的去营救宋江。金生叹就说，在这短短的一段话里边出现了两次放心不下。放心不下这几个字很简单很朴素，但是却反映出晁盖对于宋江的那种情谊，所以金生叹说呢是使人感气。晁盖除了讲义气还有一个什么特点呢？就是宅心仁厚。用晁盖的话说，俺梁山泊好汉自从火并王伦之后，便以忠义为主，全使仁德于民。晁盖的忠义呢有一个很大的成分就是使仁德。所以有一次打劫时，晁盖就特意的安排，只可善取金帛财物，切不可伤害客商性命。这并不是晁盖的表演，也不是作秀。为什么呢？因为打劫成功以后，晁盖又问说不曾杀人吗？当得到确认后，晁盖非常高兴，又说我等初到山寨，不可伤害于人。晁盖的这种仁慈，我们一比较就能发现他的难能可贵。比如桃花山的打虎将李忠、小霸王周通打劫的时候，不只是抢劫，他们还杀人。就像小说所写的，众小喽啰一起都上，那些客商呢抵挡不住，由那走得迟的早被硕死了七八个。我们再看宋江等人为了比霹雳火秦明落草，就让人冒充秦明的模样在青州城外大肆的屠杀。就像小说所描写的，说原来城外有数百人家都被火烧作白地一片，瓦砾场上横七竖八杀死的男子妇人不计其数。这就是晁盖的宅心仁厚。由于晁盖很仁慈，所以江州劫发场时，黑旋风李逵呢是乱杀无辜，就像小说所写的，身上血溅满身，兀自在江边杀人。大家不要以为李逵杀的都是官军，他杀的有很多看客，很多无辜的百姓。晁盖呢便停扑刀，叫道说不干百姓事，休只管杀人。这些呢都是在写晁盖的仁慈。但是小说为什么把这位义薄云天宅心仁厚的好汉不列入天罡地煞之列？我们知道在小说攻打曾头市的时候，就让晁盖呢早早的出局，成为水浒传中最早出局的好汉。作者为什么这样设计呢？我们来一起分析一下。因为
为晁盖虽然是一个义薄云天、宅心仁厚的好汉，但是呢，却不是一个合格的梁山领袖。我们还回到小说晁盖出场时的描写，写晁盖的仗义疏财，大家发现他和写宋江的仗义疏财有哪些不同呢？对，这里边多了几个字，不论好歹，这四个字很关键。所以金圣叹就说这四个字就写出了晁盖的什么呢？有粗无细。也就是说，晁盖是一个头脑简单、有勇无谋的人。我们再看智取生辰纲，我们一般的评论者都高度的评价这次行动，但是它是有问题的。大家看出问题在哪了吗？我们知道晁盖是当地的名人，但是晁盖在打劫的时候竟然不化妆，就这样明目张胆、浩浩荡荡的去打劫，结果就出了问题。因为当时规定客店是要登记的，所以晁盖在一个客店登记的时候就被人认了出来。这个人是谁呢？是何涛的弟弟何清。就像他所说的，委头的便是郓城县东西村晁保正晁盖。何清说，我为什么会认识晁盖呢？是因为我曾经和一个赌汉去投奔过他，所以认得。这其实和刚才的那四个字是相照应的，就是不论好歹，什么人都收留，所以呢才有今天的败露。当宋江冒着生命的危险去给晁盖通风报信，晁盖得知事情败露呢是一片茫然。我们接下来看他与吴用之间的一段对话。晁盖就对吴用说，我们现在势在危急，怎么办呢？吴用就说，36计走为上策。晁盖又问说，刚才宋押司宋江也让我走为上计，但是往哪走呢？吴用就说呢，我们去到石碣村三阮家里去。晁盖又问说，三阮是个打鱼人家，如何安得我等许多人？吴用怎么说的呢？说，兄长你好不精细。这就可以看出吴用的不耐烦。这也是吴用为什么后来会抛弃晁盖站在宋江那边的原因。他说呢，我们去石碣村的目的是为了上梁山。晁盖又担心说，梁山不收留我们怎么办呢？吴用就说，我等有的是金银，因为打劫生辰纲嘛，有的是钱。他说送献于他便入伙了。通过两个人的对话，我们可以看出晁盖这个人呢是头脑简单，一片茫然，而吴用呢是胸有成竹，从容不迫。晁盖呢还是一个做事非常拖拉的一个人。当宋江冒着生命危险给他通风报信的时候是什么时间呢？是上午的4时。4时是现在的什么时间呢？就是上午9点到11点之间。宋江还特意的叮嘱晁盖说，你快走，不可耽搁。临走的时候又叮嘱一遍说，坐骑快走。但是等官军到了晚上一更去追捕晁盖的时候，晁盖走了没有呢？就像小说所说的，当梅兰公朱仝到达晁盖的庄园时，晁盖收拾未了。这就可以看出晁盖做事多么拖泥带水。当看到这个情节，我就很惋惜。惋惜什么呢？惋惜宋江冒着生命危险
为晁盖通风报信，因为他的通风报信没有多大的意义。要不是朱仝再一次释放晁盖，晁盖可能就走不脱。晁盖的头脑简单还表现在江州结发厂。虽然晁盖江州结发厂很有胆略，很义气，但是呢，他做事没有规划，他只考虑救，但是没有考虑到什么呢？怎么撤退？他让手下的人就跟着谁走呢？跟着黑大汉。我们的黑大汉就是黑旋风李逵。那跟着李逵走能走到哪呢？就像小说所写的，最后呢，走的是一条死路。要不是混江龙李俊等人来接应的话，有可能晁盖等人不仅救不了宋江，而还有可能呢会全军覆没。所以呢，我们刚才说晁盖虽然有优点，但是他的那些致命性的缺点却致使他呢成为水浒传中最早出局的好汉。在攻打曾头市的时候，晁盖又一次犯了致命性的错误，意气用事，轻率造进，结果中了曾头市的埋伏。那么关于晁盖的死又牵涉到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他和宋江的关系。在上世纪70年代，由于政治的需要，当时有一种观点，什么观点呢？就是说宋江架空晁盖。宋江是不是架空晁盖呢？我们来一起分析一下。我们来看一下一些所谓的证据。有人认为呢，宋江上了梁山以后呢，第一件事就是怎么安排的呢？他说修分功劳高下，梁山坡一行旧头领去左边主位上坐。梁山的旧头领有几个人呢？梁山的旧头领只有9个人。他说新到头领去右边客位上坐，这有多少人呢？27个人。他说待日后出力多寡，大事另行定夺。金圣叹怎么说的呢？金圣叹说宋江这样说是处心积虑，是很奸诈的，是欲夸其多，贼贼。就像刚才所说的，新到的头领27人，而旧头领只有9人，明显的多于旧头领。说宋江此时真顾盼自豪意在，是不是真像金圣叹所说，宋江就是如此奸诈呢？其实并不见得，因为我们知道排座次牵涉到地位，牵涉到权力，是一次利益的分配。在历史上很多造反的义军就因为排座次利益分配而出现了内讧，出现了分裂，最终功败垂成。宋江这时候主张不排座次，其实是一种政治智慧，因为现在梁山还不是排座次的时候，一旦排座次出了问题，就会影响梁山的安定团结。我们不能简单的说这就是宋江架空晁盖。我们再看，当晁盖听说曾头市要与梁山势不两立的时候，晁盖非常愤怒，说这畜生怎敢如此无礼，我需亲自走一遭，不捉得这畜生誓不回山，便点了5000人马去下山。那么大家看这一段描写有没有问题呢？是有问题的，因为在之前每一次晁盖要下山的时候，宋江都是怎么说的呢？
对，说哥哥是山寨之主，不可轻动，小弟不才，愿替哥哥走一遭。但是这一次宋江明明知道晁盖意气用事，去攻打曾头市很有危险，他为什么不劝阻呢？这一次不劝阻，那就是别有用心。其实这是金圣叹所修改的，金圣叹的版本是这样描写的，但是我们来看一下荣玉堂的版本并不是如此。在荣玉堂的版本里边多出来什么呢？多出来宋江的劝阻，说哥哥是山寨之主，不可轻动，小弟愿望。是晁盖这个人呢很意气用事，不听宋江的劝阻，宋江呢是苦劝，但是晁盖不听。金圣叹是有意的把这些情节给删去了。金圣叹的用心是什么呢？突出宋江的奸诈。我们再看，当宋江等人在金沙滩为晁盖践行时，这时候呢忽然起了一阵狂风，把晁盖新制的任军旗给吹直了。什么是任军旗？就是古代打仗的时候呢，军旗上有不同的标志。我们知道这是打仗时的一种不吉利的预兆。吴用就见到说，此乃不祥之兆，兄长改日出军。宋江也说呢，说这是不吉利的预兆，不如停待几时，却和那厮理会。荣玉堂版本是这样描写的，我们再看金圣叹的版本是怎么写的。金圣叹的版本就把刚才宋江劝阻的话变成谁的话呢？对，变成吴用说的话，就写宋江根本没有劝阻。我们再看晁盖呢中了毒箭以后，晁盖呢在临死之前就对宋江说贤弟莫怪我说，若那个捉的射死我的，便叫他做梁山坡主。当我们看金圣叹的版本，会有一种什么感觉呢？晁盖对宋江是有意见的，这就是他为什么说贤弟莫怪我说。那么有一种什么意思在里边呢？有一种晁盖不想让宋江当梁山首领的意味在里边。其实在其他版本里边这句话是怎么写的呢？是贤弟保重，并不是贤弟莫怪我说。那么这个不同，他所表达的情感是完全不一样的。因为贤弟保重所表达的是什么呢？兄弟情深。所以晁盖主观上未必是不想让宋江接替自己的位置，但是他客观上却为宋江设置了一道巨大的障碍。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我们知道梁山好汉很多人都有机会杀得了史文恭，像林冲、卢智深、武松等都有机会。宋江有没有机会呢？没有机会的。虽然宋江出场时小说说他爱惜枪棒，学得武艺多般，但是这个大家呢千万不要太认真，这可能是称赞宋江的话，不必认真。而且小说还说宋江曾经教了两个徒弟，这两个徒弟是谁呢？一个叫孔明，一个叫孔亮。但是金圣叹在旁边就批了一个字，哪个字？丑字。就是说什么意思呢？你宋江没什么功夫还收什么徒弟呢？我们在《水浒传》中看到宋江和别人动过武吗？没有。就只有一次机会，哪一次机会呢？当宋江路过揭阳镇的时候，因为资助
病大虫学勇和当地的恶霸小芝兰木春发生了冲突。木春呢就揪住宋江要打宋江，宋江躲个过，木春呢就赶入一步来，宋江却带要和他放队。放队什么意思呢？就得类似于我们今天的单挑。小说跟宋江这个动武的机会了吗？没有。因为接下来病大虫薛勇三拳两脚就把小芝兰木春给打翻了。作者不让宋江动武，可能呢是害怕宋江的出丑。因为我们在水浒传中经常看到宋江动不动就是被小喽啰所抓住。宋江虽然有时候出门也带刀，但是我相信那把刀呢只是装样子而已，并没有实际的意义。所以我们说晁盖的死和宋江是没有关系的。宋江不是架空晁盖，晁盖的死呢是《水浒传》的作者特意安排的。在袁无涯本的《水浒传》，在小说的第71回有这样几句话：在晁盖恐脱胆称王，归天及早；为宋江肯呼群保义，把寨为头；休言笑聚山林，早愿沾衣朗庙。朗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朝廷。我们讲宋江的时候曾经提到《归心杂事》里边所在的宋江三十六人赞，我们也提到了呼保义宋江的四句赞语。我们当时说宋江三十六人赞肯定的是什么呢？肯定的是宋江的保义，否定的是谁呢？专犯晦气的狂拙。那么《水浒传》的作者说这两句话的用心是什么呢？就是担心晁盖如果不死的话，晁盖就有可能成为什么样的人物呢？就是专犯晦气的狂拙这一类的人物。再加上呢，在水浒人物传说史上，晁盖都是一个最早出局的人物。在大宋宣和仪式里边写道，等宋江上梁山的时候有这样几句话，说晁盖已死。晁盖怎么死的宣和仪式没有说。那么到了今存元杂剧的水浒戏，我们也提到有六种，这六种水浒戏都说晁盖呢是攻打祝家庄而亡，有的是说呢攻打祝家庄中箭而亡。所以呢我们的小说就写了晁盖呢攻打曾头市中箭而亡。为什么作者推迟了晁盖的死亡时间，从三打祝家庄推迟到攻打曾头市呢？这又是一个复杂的问题。同学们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在课余时间查一下相关材料，看小说为什么推迟晁盖的死亡时间。最后呢，我们对这节课进行一个小结，说尽管晁盖是个义薄云天宅心仁厚的好汉，但却不是一个合格的梁山领袖，他的那些致命性的缺点注定要使他成为最早出局的悲剧英雄。为了水浒故事的发展，史文恭的那一剑是水浒传的作者特意安排的。我们可以说那一剑其实不是史文恭设的，是谁设的呢？是水浒传的作者设的。关于晁盖是否被宋江架空是一个复杂的问题，涉及到小说的整体艺术构思。我们刚才讲，因为《水浒传》这本书在某种程度上是肯定宋江的保义，
他担心晁盖将来会成为狂拙之类的人物，所以呢就让他出局。这是小说的整体艺术构思。那么版本演变就是我们刚才所提到的，由于金圣叹非常讨厌宋江，所以在金圣叹的版本里边故意修改了一些情节，这就给我们造成一种假象，好像宋江是架空晁盖。还有些人依据金圣叹的版本得出了什么结论呢？晁盖并不是被史文恭射死的，是被谁射死的呢？是被花荣射死的。因为我们知道花荣呢是宋江的心腹，其实也就是说晁盖死于宋江的阴谋。他们主要是从金圣叹的版本得出来的这些结论，其实这些结论带有很多想象的成分，还牵涉到什么呢？现实政治等因素。我们提到上世纪七十年代，由于政治的需要，由于意识形态的因素，就流行架空晁盖这种观点。所以呢，我们对于这个问题要有清醒的认识，要认真辨析，不可盲从。好，我们今天的课就讲到这里，谢谢。